你结婚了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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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结婚
早十年是一个童话，狂野疯狂爱的想法，害怕迷路回不了家，连梦里全都是想他。十年了。有人跟我说过，如果我遇到了一位愿意每天早上给我买早餐，晚上接我的电话，听我的埋怨和抱怨，他告诉我到家了一定要给他发个信息，他总是睡得比我晚，起得比我早，下雨天通打一把伞，但是他的肩膀总是会淋湿一半。不管我们走到哪里，他都会紧紧地拉着我的手，他还愿意吃我剩下的所有的东西。每次我们约会的时候从来都不迟到，尽管我迟到了，他也从来都不生气。这样的男人是我想要嫁的，也是我想用一生去等的。十年了，你对我的点点滴滴我都记在心里。今天我想嫁的人只能是你，你愿意娶我吗？我愿意。